其实讲坦白的，伊拢未老，因为就囡仔生。未老哦，未老都爱看相片。看相片。到底有到底到底有偌未老？就像这里，我呢？哎，全家福，全家福，一个是你，一个是。这我是阮家上细，一个，这是我。哦。啊，阮姐姐上大。哎，因兜跟他书香世家哈，两个人就有气质嘞。阮妈妈拢读书人啊。是较因兜啦，哎。哦，这张哈，这刘文正嘛，这张是二十五年前，我还没做关系进前哦，我咧做国际联署国的时阵哦，啊，我互你看这张啦，好，看这张，看这张啦，哎呦，这是我第一出这个《红布笑话》，我第一出关系，《红布笑话》，嘿，演《红布笑话》，演《红布笑话》的时阵，嘿，我第一出，啊，这出是《秦淮烟雨》，《秦淮烟雨》。这两出距离十七年，哇，拢无变呢。十七年前，十七年后，无变呢。你有听哦？翕相的技术有差，翕当阵啊，十七年后翕相的技术较好，所以讲人会较好看一点嘛。无影啦，真正你真正无变。本来就拢无变，拢无老，好厉害。唔难呢，无变。唔难呢，你哦，你我钦佩的所在。你讲你有连续剧，佮有歌戏。各位，大行拢会啊！我你讲，伊迄阵加入歌戏的时阵，大家惊一个，因为呢，歌戏通常拢是查某在反串小生嘛。头一摆有查甫在演小生，既然啊爱唱，来遮互伊唱。今仔日卖讲大唱大唱，今仔有观众朋友了解讲，你真正甲你唱，你讲你有过迄个京剧嘛？啊，歌戏你会晓嘛？好啊，你找一段词，我来讲一段，迄个《西厢记》内面，《西厢记》内面，哈，为着想迄个崔莺莺患病，结果红娘。摕一封批，随英写爱情批，张生一看欢喜，病全好起来。好，看到批是欢喜的，迄几句，好不？来，要用什么调？要用哆马，好不？哆马调，哆马。花千秋。行行是大波怨气的怨恨单，一盏情泪是风又湿，满卷春秋秘密间，思绪萦萦。啷当，滴啦啷当，苦的病，你也想啊，相思啊，相思啊，灵魂定，也灵魂现。无简单呢。阿毛老师给伊找一位有法度扭倒转来，我给伊盘到安尼里里落落，伊毛再叫扭倒转来，水。我已经昏去啊，你知无？已经昏了，还叫救护车无？无救护车，没啦没啦，那就这功力，伊们已经真少人有法度啊啦，讲实在，哦。